在台湾，不管是烧烤还是火锅，都少不了这个沙茶酱，鲜香又醇厚。那你知道这个沙茶酱是怎么做的吗？其实很简单，在家简单几步就能做出来，而且味道不输外面的。今天我就忍痛把这个价值100万的秘方偷偷告诉你，学会了可不要到处去和别人说。首先，花生和芝麻是香味的来源。全部倒进破壁机里面，然后加入400克食用油，全部打成浆糊备用。接着把这个鱼干剪成小块，这才是鲜味的来源。然后放进粉碎机里打成粉末，倒出来备用。然后把干贝还有虾干也全部打碎备用。接着锅里倒入屏幕上面的香料，全部给它炒香，然后把它倒进粉碎机里打成粉末备用。接着把去皮的大蒜给它剁成蒜末，还有这个红葱头也给它剁成末。油热以后倒入蒜末跟红葱头末，炒干炒香后，把所有的食材倒进去混合均匀，整个厨房都是香气扑鼻的。调味非常简单，只需加入适量食盐、鱼露、冰糖，全部给它翻拌均匀，熬煮5分钟。出锅之前加一点高度白酒，把里面的水分给它熬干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沙茶酱，酱香浓郁，温和馨香，真的是每一个台湾人都爱吃的蘸料。你也快点赞收藏做起来吧。